说最近有家超牛的国风奶茶店要开在我们长沙隔壁大武汉了，咱就说我真的是被网友那些自来水给看馋了，咱们就是一个说走就走，喝奶茶去。到了，就是最近这个超火的霸王茶姬，咱就是说真的心心念念好久了，赶紧去尝尝。 OK， 第一杯佛牙绝弦，这个名字也太有那味了吧，赶紧尝尝。哦，这个进嘴真的超级清新，就可以喝得出来是那种优质牛乳的奶香，就再搭配上茉莉雪芽的那个花香和茶香哦，口感层次真的超级丰富，不愧是大家心中的奶茶白月光啊！第二杯春日桃桃，就虽然快夏天了，咱还是要喝春日的那个第一杯。这杯我说实话颜值就很上，我先试一下上面的奶油。这奶油挺好吃的，还有上面它有那个冻干的无花果，所以就是那种酸酸甜甜的，而且桃子味很重。 哇，这个真的是把蜜桃少女你茶化了，你们懂吗？白桃乌龙的茶香，再加上它的奶香，真的是又清新又柔和，很适合恋爱期甜甜的小女生。然后再加上它上面的奶油顶和冻干无花果，所以口感真的非常好。第三杯啊，就是这个花田乌龙，我说实话，他们家名字都好好听啊。 哦，这个就是很香很香的蜜桃乌龙茶，再加上浓郁的优质牛乳的味道，就喝起来像走进了一片花田一样，就是嘴巴里面都是那种香香的。第四杯云香山茶，感觉这个也会很香的样子。 哇，这个真的好香，我都舍不得丢西瓜。进嘴就是一整个那个山茶花的花香啊，然后再加上那个优质牛乳的那种奶香，就它的口感层次是非常丰富的。而且你看，就像我喝了这么久啊，它慢慢的还会回上来一股那种淡淡的山茶花的花香，不愧是这个寻香山茶，真的很香。就是咱们最后一杯去云南玫瑰普洱，真的想把他们家取名字的那个策划给我吧，写文案我真的不想自己写了。这个名字啊，真的听上去就像去了云南一样，赶紧先尝一下吧。 我说实话，我到云南了，你信吗？这个云南啊，它就是那种云南特有的那种玫瑰花香，然后再加上普洱的那种茶香，真的非常非常的自然，然后再加上它那个牛奶的奶香啊，真的是又浓郁又丝滑。咱就是说，真的是一怀一叶一口云南了，难怪这么多人喜欢喝霸王茶姬，真的不是没有道理的。味道真的是很不错了，我可以说是很惊艳了，而且啊，喝得出来他家的用料都挺好的，而且你们看看这分量真的挺足的，这么大一杯，而且它每杯都很满，就不存在空杯或者是少倒那种情况。这个 就喝起来真的不要太过瘾，而且你们也不用担心排队的情况，就它买起来吧是非常方便的，你就直接在小程序上下个单，然后等做好了你过来拿就可以了。赶紧叫上你那个最爱喝奶茶小姐妹，一起来霸王茶姬整上一杯诚意满满的奶茶吧！